平安。今天伫我所要甲大家分享的地方是，原来上帝这么疼阮。原来上帝这么疼阮，你敢知今年是台湾基督长老教会设教140周年。虽然咱伫这内面，当咱咧传福音的时阵，咱会拄着侪苦难，侪互你感觉真痛心、真艰苦的代志，总是上帝伫这内面差派侪宣教师、侪文理事工的同工、侪兄弟姊妹同心服侍，将咱的福音传出去。当咱搁一再回头转去看这个历史的时阵，你会讲一句话：原来上帝这么疼阮，原来上帝这么疼阮。今仔日咱所看的这段经文是记载伫《申命记》，是记载伫《申命记》。如果咱知影《申命记》是犹太人规定伊的囡仔是十岁就爱会晓背，伫十二岁你着爱写出来，爱默写，爱甲伊写出来。那安尼你着知影这个《申命记》的重要性有偌尼啊重要，有偌尼啊重要。今仔日咱所看的这段经文的背景是。摩西已经带着伊的百姓，来到摩押的平原，因要进入上帝所应允的地，因要进入迄个迦南地，这是一个以色列真重要的时刻。所以摩西就指，你看，上帝所要应允予伊的就伫遐。就是迄个时阵，摩西已经120岁，伊所面对的人是啥物款的人？是以前在旷野里面大汉的囡仔，是新的一代，是上帝要带领因进入迄个应允的地，迄个新的一代。当摩西咧讲这句话，咧讲这个言语的申命记里面所讲的话，就亲像一个领袖，伊临终要退休啊，总是伊甲伊新的继承人传讲讲，伊的约定是啥物，伊甲上帝的约定是啥物。在摩西所讲的里面，有悔过，有宽免，有鼓励，有勉励，总是伊也提醒因爱敬神。摩西提醒所有以色列人爱记得这个经验，上帝是信实的，上帝要带领因入去迄个应允的所在。因为有一个历史学家安尼讲，伊讲人类将来拢毋捌伫历史里面学到任何的功课。人类将来毋捌伫历史里面学到任何的功课。同款的错误拢是安那，一环再环，所以咱知影，人类将来毋捌伫历史内面学着同款的功课。是安尼，摩西要对所有的以色列百姓讲40年前的故事，因为伊爱因，搁一届去看到上帝的大权柄，上帝是信实的。当人搁一届看到上帝的大权柄的时阵，人的信心就会搁一届受到激励。人的信心就会搁一届受到激励，予所有的人会当对心内发出感谢，讲原来阮的上帝是一位信实的上帝，今仔日咱所看的经文内面有三项文典是咱必须爱知影。第一个文典是啥物？第一个文典是上帝敬人，毋是敬上好，是敬软弱的上少的民族。伫第七章咱知影，因人毋是上多。因也是上软弱的民族。伫咱咧拣物件的时阵，当咱咧去拣水果的时阵，你会拣迄个上水的；当咱咧拣物件的时阵，你嘛同款会拣迄个上水的。但是，伫上帝的拣选内面，上帝无拣迄个上好，伊拣上软弱的。所以伫哥林多前书第一章27-29安尼讲：但是上帝拣世间愚妄的来让智慧的人变少。上帝也经世间软弱的和臃肿的来见效，上帝也经选世间卑贱的和看唔就白的，以及遐的无的来废遐的有的，和既然有肉体，伫上帝的面前无通夸口，和所有的人拢袂当夸口。当所有的人看见原来上帝的大观念的时阵，大家人拢讲，原来上帝这么疼我。原来上帝这么疼阮。第二，在这段经文里面，你会当看见什么？你会当看见上帝的疼。在第八章里面，你会当看见上帝的疼。如果咱详细来想，你会发现摩西是一个真巧的人，摩西是一个真聪明、真有智慧的领袖。
因为伊做一件代志，就是要搁一届，互以色列人甲上帝的关系来恢复。伫人的思考模式内面，咱通常拢会甲关系放伫人的知识的进程。咱通常拢会甲人的关系放伫人的知识的进程，所以有一句话咱拢安尼讲：有关系就没关系，没关系就有关系，无关系就无要紧。那无关系，那安尼可能就无关系。今仔日摩西要搁一摆提起所有以色列人，恁甲上帝的关系是遮尼啊亲密。今仔日一个囡仔是安怎爱听伊爸爸的话，因为伊甲伊爸爸有无共款的关系。今仔日一个老师来甲伊的学生感情真好，因的关系真好，那安尼学生逐天来上课拢是笑眯眯。今仔日一对阿妈婆感情也无好。就去就开始，我跟你讲的话，你来无听啊？是安怎明仔你来无披衫？你来无洗碗？你来无煮饭？当伊安尼甲你念的时阵，一边听一边就出去。所以咱知影，关系是一个真重要的结论。摩西搁一个提示以色列人，因甲上帝的关系是真好。如果关系若好，有可能伫这内面有一寡无明白，总是因也愿意去听、去承受、去接受。今仔日以色列人面对着一个上大的困难，甲咱共款。因看见因的爸爸妈妈，因看见因的阿公阿妈，因为无信，所以因无法度入去迄个家。因为因无相信，所以因无法度入去迄个家。因为因的即个无法度入去，互所有新的迄代内面感觉是安怎？那会发生这种代志？那安尼，我的上帝敢真正有法度带我入去迄个所在？上帝敢有法度？伊敢有法度？所有新的以色列人，因为心内可能拢在想这件代志，所以摩西开真侪时间咧建立，搁一届甲因讲，上帝是信实的，是守约的上帝，是主爱的上帝。如果咱问所有的父母，你就会知影这件代志，就是当所有的爸爸妈妈。结婚了后，生囝以后，是恁的相片较侪，还是恁囝的相片较侪？是恁的相片较侪。咱知影伫结婚之前，当咱咧谈恋爱的时阵，当咱结婚的时阵，当咱咱要生囝的时阵，咱去倒位佚佗拢会翕相。总是当恁囝出世了后，是恁囝的相片较侪，还是恁的相片较侪？你大部分的爸爸妈妈，因的相簿一掀开。当因的孩子出世以后，开始就大部分拢是迄个孩子的相片。嘛有爸爸的相片，总是孩子的相片会大过爸爸妈妈的相片。是安那？是因为迄个无同款的关系，是因为迄个无同款的关系。爸爸妈妈的疼是无理由的，是完全的，因为咱有一个无同款的关系。今仔日摩西要甲以色列人所讲的，就是咱有一个无同款的。今仔日上帝疼咱的方式，就亲像这个全世界，敢若剩你一个人，就亲像这个世界，敢若剩你一个人。所以今仔日，如果你会甲我讲，啊，毋过我哪有捌将来拢毋捌体会过上帝的疼？那咧，亲爱的兄弟姊妹，你爱去想两项代志。第一项，我的上帝是啥物上帝？第二项，咱的上帝是啥物款的上帝？当咱咧想上帝的时阵，咱拢会伫咱的心内想讲，我的上帝应该是，当我拄着苦难的时阵，应该甲我祝福；当我拄着困难的时阵，伊应该爱甲我帮助；当我找无停车位的时阵，上帝爱马上甲我找一位停车位。那呢，伊才是我的上帝。今仔日，你感觉你感受到话着上帝的疼是为虾米？是因为你安怎想这个上帝？你有照圣经的方式来看这位上帝，还是你照你家己所想的迄个方式来想这个上帝？亲爱兄弟姊妹，上帝是啥物款的上帝？拢写伫圣经内面。伊是一位守约，伊是一位信实，伊是一位充满慈爱的上帝。伊是一个守约，是信实，是充满慈爱的上帝。今仔日上帝的信实记载伫。以赛亚书五十五章十一节，伊讲：“我所讲出的话也安尼，我断无空空得得。上帝所讲出的话，我断无空空得得。伊讲要赐福给所有百姓，伊就赐福给所有百姓。
所以伫马可、路加、马太也讲，天甲地要毁无，我的话无要毁。今仔日上帝是一个信实的上帝，就亲像当上帝应允阿伯拉罕要予伊的子孙，亲像天顶的星、甲海边的沙遮尔侪。当以色列人因伫埃及受苦的时阵，上帝就精选一个时间，带领伊出去埃及。当伊伫旷野的时阵，真辛苦的时阵，上帝依然带领伊用云条甲火条。伊去内面，互伊拢无惊，甚至最后带领伊入去迄个上水的所在，那是加兰队，那是加兰队。所以今仔日上帝甲咱所立的迄个约，毋是你甲别人所写的迄种约。上帝所甲咱立的约是一个信实，是一个公平。今仔日你甲别人所写的合约，拢是有合作关系。你一定爱付我偌济钱，我一定爱得到偌济利益，伊一定爱得到偌济利益。总是上帝甲咱所立的约，是一个信实，是一个信实。所以摩西和以色列人永远会记得这个约。当上帝甲人约定，伊就谦卑家己，思想甲所有以色列人同行。伊就甲所有以色列人同行，每一时刻拢无离开，每一个时刻拢无离开。所以，亲爱兄弟姐妹，伫新的一年，咱要来思考两项代志。第一个是，咱有用专一的心跟对上帝无？咱有用专一的心跟对上帝无？今仔日经文安尼讲，上帝是为着听伊守伊诫命的人，行伊的约甲慈爱，直到现在。上帝的大权柄要充满伫中心跟对伊的门徒顶面。上帝的大权柄要充满伫中心跟对伊的门徒。今仔日你有用专一的心智来跟对上帝？今仔日你有用专一的心智来跟对上帝无？当你修养、修改明上帝的主爱，就伫你的身躯顶，伊就赐予予你。前几工、前几礼拜，我有看到一个新闻，伊安尼讲，伊讲算袂准，所以工程师放火烧算命先的厝，算袂准。有一个工程师，伊自细汉，因家就带着一个算命师。这个算命师甲伊讲：“你爱好好读册，后摆你会做外官。你爱好好读册，等伊读册读了，伊无做外官，伊做一个工程师。后来伊想要换工课，迄、那个算命师甲伊讲：‘你若过年了后换工课吼，迄运会较好。’总是过年了后，伊完全拢无找着工课。后来这个工程师感觉真生气。”伊就去放火烧迄个圣母生的厝。当法官甲伊问讲，请问伊甲你算的敢会准？讲袂准。法官佫甲伊问，安尼你是安怎透早去，下暗去？迄个工程师连一句话拢无，因为伊心内欠缺的是啥物？伊心内欠缺的是，伊想要得到迄个福气，总是伊得袂到。亲爱兄弟姐妹，今仔日上帝要赐福予咱，就写伫今仔日的经文，为着听伊守伊诫命的人，行伊的约，甲主爱到现在。马该当伊去淡水传福音的时阵，当伊第一届去到迄边礼拜堂，伊做一件代志，伊将上帝的十条诫打伫因的礼拜堂顶面。作是发生啥物代志？第二天去看，去用拆掉啊。后来伊阁做一件代志，伊阁写一届。搁甲上帝的十条诫打伫因的礼拜堂进前，搁来去看，搁发生啥物代志，搁去用拆掉。咱知迄个时阵要传福音真无简单，总是第三届，伊搁做一届，伊搁甲上帝的十条诫打伫因的礼拜堂进前。第三届敢有去用拆掉？无。是安怎伊要安尼做？伊要提起所有的百姓，将上帝的诫命活伫咱的生活。将上帝的诫命活伫咱的生活内面，所以今仔日当咱面对上帝的脚步的时阵，咱有用专一的心来面对，咱有用专一的心来面对伊。当咱每一天拢面对伊的时阵，就算你伫困苦的内面，你依然会当活出盼望。你依然会当活出盼望。第二，咱还有珍惜上帝所给咱的这个心。今仔日，咱每一个人拢是基督徒，咱拢是上帝所拣选的百姓。你有珍惜你这个生活？你有珍惜你这个生活？今仔日，摩西伊把握一个真好的机会，伊就甲以色列人做见证。
伊讲你看，你的上帝是将你修养、信息都施主来的上帝。伊要甲所有新的以色列百姓讲，你着爱知影你的上帝真疼你。今仔日，你敢有把握这个机会，甲别人传福音？当你见到你的亲人，当你见到你的朋友，当你见到你心内所挂念迄个人，你敢有将这个机会，把握这个机会，将上帝福音传到伊，让伊知影上帝疼，充满伫咱的心中，充满伫咱的生活内面。今仔日，咱知全世界的人已经愈来愈侪，已经逼近70亿。伫这70亿的人口内面，你要安怎伫这内面分辨出来？人要安怎伫这内面看到你？是你摕圣经的方式，还是你来每一天来做礼拜，还是你伫你祈祷内面？今仔日你安怎让别人看到你？你安怎伫这内面活出无同款的生命？咱知影即摆厝已经愈去愈远，咱所住的空间内面啊愈来愈矮，咱每一天拢会甲真侪人接触。总是当你伫这内面，你安怎让别人感觉你无同款？你安怎伫这内面分辨出来？亲爱兄弟姊妹，今仔日咱来成做一个传福音的人，互所有的人拢知影，无论伫啥物境况内面，咱会通看这张图片，这个囡仔已经要跋倒啊，总是后壁有三只狗仔该替咧。上帝会用任何的环境来帮助你，咱来将这个福音传互更加侪人知，咱来将这个福音传互更加侪人知。总是首先，咱一定爱分辨罪性，因为伫《申命记》的第七章第六节，伊讲，因为恁做圣洁的百姓，归伫耶和华你的上帝，耶和华你的上帝也对地上万民中拣选你，特别做伊家己的百姓。今仔日圣经讲，上帝伫万百姓中拣选你起来，特别做伊家己的百姓。所以今仔日你爱成做一个无同款的人，当别人看到你，就知影你是一个上帝所疼的囝儿。最后，我用一个故事甲大家来分享。咱看这张相片，内面有一个人拍视频过，这个人已经61岁，这个人已经61岁，伊是一个护理人员，伊是一个护理人员。伊伫过去的26年内面，伊拍到这张视频过，伊已经行8000公里。伊已经行8000公里，伊捌去过英国，伊捌去过印度，伊捌去过斯里兰卡，伊捌去过真侪所在。伊排到这个是咪个真辛苦？伊讲伊行到脚扭背，伊行到脚拉着，啊，毋过这拢袂当阻止伊阁继续传播伊，拢袂当阻止伊阁继续传播伊。伊带到这边是咪个真辛苦？因为当每一届伊要过海关的时阵，人拢会感觉伊是带一个武器。所以第一个，伊即摆用到这支视频个，已经是第三支。伊第一支视频个，伫要过海关的时阵，去互留起来，扣留伫海关内面，因为伊感觉这带有危险，我爱互伊载过去。伊第二支视频个，当伊去传福音的时阵，伫一个音乐节的时阵，去互人偷摕去。这已经是伊第三支视频个。是安怎伊要拍这支视频个？伊讲，伊要互所有的人看到伊对信仰的坚持。伊要让所有的人看到伊对信仰的坚持，伊要去共遐信心冷淡的人替因祈祷，见证伊的信仰。伊讲，如果遮个人无倒来到上帝的面头前，总是我已经见证上帝是一位信实的上帝，是一个守约的上帝。所以今仔日，咱有将这个物件放伫咱的心内面，咱有将这个心志放伫咱的心内面。这个图片其实伊无真清楚，总是。当伊行过去的时阵，后壁的人，逐个人拢回头过来甲伊讲：“亲爱兄弟姊妹，今仔日你用啥物方式传福音？你用啥物方式传福音？”伫咱2013年，咱的总会的主题是“听受国家台湾配团基督福音”。伫今年，咱的主题是“福音定军同理教会活出盼望”。这两个主题拢咧提醒咱，将咱的福音。咱来实践因领伊，将咱的生活，将咱的信仰活伫咱的生活内面，活出对上帝有信，对人有情，对土地，对人有疼，对土地有情，互所有的人拢会当搁一届讲，原来上帝遮尔疼阮，原来上帝遮尔疼阮，咱当心来祈祷。
感恩的天父上帝，我感谢你透过今仔日的经文，佫一再提醒我，你的稳定佮疼痛将来拢毋捌离开我。当我一再佮一再去回顾你的稳定佮带领的时，我欲大声讲出，你是信实佮是慈爱的上帝。总是主，我时常抓家己最高离开你的面，愿你怜悯赦免我。我特别将我的心志，搁一届摆在伫主你的面前，愿你的话，真做我日常生活的警醒。愿你予我活出甲过去无共款的生命，予我身边的人拢感受会着我的改变，也透过我的改变，将上帝福音传出去，来归阴光伫你。予所有的人拢会当对你讲，原来你是一位遮尼疼我的上帝。我搁一届将阴光归伫你。我安尼祈祷，拢是予靠耶稣基督的圣名。Amen.